有一千块。嗯，来，跪下吧，先买跪下吧。用你用行，用兵，用钱，还有哈注意收藏，拢好钱。哎，接下来跪五百块，跪下包人个无？五百块啦，这个有你啊，不送你。五百块人要吃跪下包哦。你过来，你过来。啊，别是，啊别是房。只要三五，五百块人要吃跪下包哦，五百块。哎，过一下包到先来，五百块五百，你来五百，五百个人来无？哎，过一下包到先来，五百块来，五百了，过来么子来？过一下包五百块五百块，五百，中午好，过一下包五百块五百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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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中午好，上侪买三百来，有人来无？老结婚，老结婚，老结婚啦，这，拜拜啊。三百的，阿柳的，哎，三百块就下来。中秋节快乐哦！哎，是谁岛内啊？谁岛内给我？还可以下包来，过来买不？早安，早安，大家早。过来，我过一下包无？过老结婚，过老结婚。会进半流了。该问对象包不来。过两百来，跪下包呀。我叫刘文涛。过两百来不啦？不三百进的。过一下包还有谁要的来？哎呀，你吃你吃烤面，你吃烤烤的，这个烤拢也去的，烤烤也热来话，他先吃少的啦，无吃嘛无使，他不会玩炒锅啦。你叫这人买几只啊？你是咧？你当作无人买几只啊？我咱们不会加鲑鱼吧？进来，我们现在我们要买整只鲑鱼的，啊，没有人理我啊！你看，是啥物物件啦？哦，干贝海鲜跟南洋鳕，这大箱哦，这有人来无？这话用这等于微波加热、隔水加热对吧？哦，微波加热、隔水加热，这简单了。这你也去超市哦，去个人用海鲜超市你也看，一包卖就一包卖才三厘。包卖三厘啊，上少的卖二。明天包括三油。水的，啊！只先我问一下，一人买两包上来啦。包啊，一包卖开三百。明天应该是爸爸去啦。应该是包卖三百啦，两包卖六百啦。这两包上来两包六百，两包六百，这两包六百上来两包六百块，两包六百块。这两包我招一个斤，两三四五五的，两包上来，这两包上来五百嘞，四百了。哎，干贝海鲜跟五样的，三百啦，三百好啦，包来。两包三百。高三百对啊，好白卖。烧掉了三百块。青青菜菜好白卖。哎，三百来了，我现在三百块，阿爸可能有人来无？这两包买三百，三百，三百有人来无？三百块，我问下三百块买几箱来？三箱尔哦，哈，三箱来。有人来无？有买一百百五的有人买无？我问下了，问老师，有买一百百五块？我过来，我来。买过来，买来，我想要吃来，百五过来，一百五，弄好，过来。二七，干贝哦，来干贝，小弟啊，虾子好，虾子啦，干贝免阁介绍啊，干贝对啦，三个人去尔无啊，千块三来，咱好一千块，都是干贝，干贝啥？千块三个一千。有机这么组合费嘞，一公斤个，一公一公斤的嘞，三公千块钱，一千块，千块，没有干贝的，有人要干贝无？无吼，无碰到，紧嘞，卖多少？哎，还好我嘞。买三百好无？三百块了。
有什么鹅啊？无。带壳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带壳的还去？带壳的。带壳去黄金买较鲜啦。伊吼，阮揢到遮吼，遐门柜内底若一只臭的吼，真麻烦。哎，我感觉够有大包呀。啊啊啊！够。哎呀，买个豆黄的，你想哪一道泡面啦？用汤好用啊。过来来，过来。来过来，要蚵仔无？来，帮你讲。来，给你。我两个人给200块先买来。来。五百好不？不给200，你来。还带细包子。来过来，要吃什么鱼啊？来。包出来，过来，烤好也袂啦。刚刚天凉，才5000哦。导游，导游，早安。耶。黄金仓。黄金仓啊。算是的薪水一张就5000-6000啊！我靠薪水啊，我总靠，靠靠两工的起啊，哎，200块，留下什么吃？店家不客气哦，200块留下有人来无？200块，不用钱，你200块留下200块，200块200。留下鱼？干么留下有来200块留下200块就好了，200留下有人来无？200块，你有小牌一台1000万，是人吗？你好想来，可是可惜冠军要上班。你太几千块啊？几千块都来包来。哎，还有人要鸡腿无？鸡腿好啊，这鸡腿会吃。你被冰冻了，我吃就不行了。来，你别冻了。哈哈哈！啊，你鸡腿有人来无？这鸡腿吼，油拢该清处理好啊，鸡皮拢该处理好，跟皮同款啦。用行的啦，我用行的用钱的。你看迄人个哦，有诶哦，即个鸡翅店哦，嘛是拢用钱，只啊一支啊，一支20块啦。啊，即些一包2支啊，两啊，再来4支啊，两6支，六百零，强买300过来，千两35，啊，我就一个啦，对啊，够啦。我那个鲤鱼一样，好，一样带。等乌日长。我一个来，一样十包下来啦，200，哎。10包就20支啊啦，200块等于1支10块尔，才1支而已啊，12支而已啊，13支而已啊，14支又来了，一人15支啊，200块下来200块了，200块。鸡皮哦，加1支啊，14、15支啊，等于13、16支，200除以30，13块啊，300除以200啊，哎呀，啊，啊，啊，够大只无？好。十二，200除以15，十五，哎，啊等于多少？哎，200除以15，哎，啊，哈哈，13啊，4、6、8，你啊，你笑你看，圣杰啊，你笑你看，4、15，乖啊，你摇头，乖啊，你摇头，你看，你老会帮我拼啊。十，好，不要，拍麻将的本来都生的，啊，主崩都未生啊，主崩都未生啊。哎，我先来，我先来两包了啦。哎，4支啦，4包啦，6包啦。哎，8包，10包，我拿来12包来，4包来，15包，我先来200块。哎，我好济啦。哎，4、6。会金要一份，老君老君，会金卖掉了。太高回来了，不是那200的哦，平时丢来。还牛小排冒我的啦，牛小排啊，没啦。我再买一包。哎，
他说这个鲑鱼在买的时候，他没看价，没看价钱，手一挥就说东来啊你。刚架空鲑鱼，看有有有货有。哪里给掉呀？你给掉啊？你有恁爸看到，恁爸搁念啊，无代无志买这创啥？我迄天，迄天去托鱼，要哪载两箱，搭一箱的五百，转来就骂哦。骂哦。骂哦。再是想着，好好话，安尼再个两箱，安尼乌白卖。乌白卖。安尼有甲，安尼讲，安尼有甲赢，安尼有甲赢。哎，你有甲巧。哎，那个老灰呢？都会死的款哦，是不是会死？有啊，我听到一句啊，我都听啊。没啦，我跟你讲，我本来就开开啊，等你哦，等你扛扛你边啊顶过来。这只本钱无好笑啦，这只本钱哦，穿较好就对啦。我好咧穿啦，这只太够，照穿啦，这只穿过来穿，再我开了，开你六千啊，一袋放起来三四百。看你花正空贵哦，即摆切了无，就做生鱼片啦。你若要生鱼片买几袋转去，这日本人一定该处理啊。哎，即个啥个？我借一个来。这先讲哦，嘿，这无卖五百的，我来买一千块，一袋给你放起四五百块啦。这两袋少一千块个啦。我一下给你啦，一个你啊，一个来，一个，一个来，好，一个来，啥个？我借一个啥个？一千块，一千块。切到高了，我后来我切到玻璃丝啊。哎，这只鲑鱼漂亮，对啊。好运的。无啦。哎，十块的，10块，够人哎，放去边啊，真正哎，一千的。是一只卖4000的啊，空运的啦，无买平的，好少啊，无买太少啊。
后鱼街三门，知影一斤称五百，这一斤称三二。就三个人去钓啦，哦，这摆我开一千块啦。对啊，那个刚才那个鲑鱼很漂亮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看一下就知道差别了。那你们比较一下，这个是这样子，这个是这样子，看得出来哦。五百，五百，这边，这边可以了。来看一下桌面哦。那五百一千的，黄鱼、北青鱼。哦，鳗鱼，石目鱼、里脊、石目鱼肚、阿根廷鱿鱼、金目鲈、虾子、蛙鱼、海金目、黄金鲳、托兔、干贝、牛小排、OK、红肉蒜，这三条你啊，四条你五百块 ，OK， 五百块。不想吃黄金鲳加价了无啊？五百块五百，不想吃黄金鲳啊，四条五百块。正宗炸，好，桌面看完了啊、哦。三只来，三个钓来无啊？三百五个人来，无人来啊、哦！鲑鱼当然有分等级啊，鲑鱼当然有分等级。太过了啦，太过了，太过了，莫过千万嘞，千万，千万。啊，有人要刷鱼的无啊？等下我袂只刷。不赖鱼啊！不赖鱼，不赖鱼，听有无？不赖鱼，太刷了啦！啊！回收店的啊。恁爸张，恁爸张刷鱼拢无买着。哇！五百块了，要吃泰国虾。五百块，五百六。泰国有什么虾？泰国没有。你要上网都买。我等你几日？几日去啊？哎，我都在等路入口的，甲刷。大家早，大家早。我什么吃的嘞？泰国虾，泰国虾够人的。好，别吃。你要涨一钓，哦，涨一钓，哎，涨一钓，还好啊，好啊，我真正涨去钓鱼啊呢，去，哎，福兴啊，真的好，出脚早，对啊，我来去遐困啦，哎。好两百，钓三千来，哎呀！还过下，来，五百块，泰国还过下来，五百来，今年泰国也是贵的，今年我怎么请那五百？贵泰国虾。还过下来，来，五百块过来，五百好嘞，泰国还过下来，五百好嘞。来，过来个泰国虾无？红奶，红奶，要不要弄一下这个？要帮我弄一下这个吗？看一下有没有。五百块。还平过钱哦，够啊，来。可以哦，啊好，安尼有啊，拢有哦。还有吗？还有人要吗？螺丝钉啊。泰国虾吗？泰国虾，够不来？你等一下会来哦 ，OK。你要泰国虾一份哦。你要多少？还是多五百耶？你要五百吗？咋的啊？五百耶？你有办法买到五百吗？一百块钱了，什么？放冰块不会了。放冰块，放保利龙。海哥，现在来。五百可以哈、哦，五百我帮你留。快点了，真 OK 了。海哥，现在泰国鱼有无？等我、哦。老九问我爸。顶阿宝早，秋秋早。
带扣子。帮你留一份哦。来，我们来白虾啦，我们阿伯虾，阿伯这三个一千块啦，先买。老板，我看一下好不好？好，看一次有几块嘞？等这等买一买，一千块。啊？干贝。白虾哦，白虾过起来。干贝，干贝。干贝三个一千块。三盒一千，那是空一公斤嘞。你干卖这三个个人来无？无吼，还无来换行来进来。